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是这个地下钱庄，别人讨要爱钱，警察开4枪，逮捕嫌犯救出着人质。这是发生伫个屏东的里港，一个男子欠地下钱庄400万，互人甲绑去。对方向被害者的家属讨要爱赎金，这家属是话要惊死，马上来报警。警方假做是家属，甲嫌犯约伫个超商的头前来付钱。等嫌犯一个出现，警方随移过去来抓人，而且对空中开4枪，成功来压制2个嫌犯，救出着被害者。即摆是特小特安怎啦？借钱欠行政。讲垃圾话无愿意配合调查，警方无讲第2句话，直接甲人压伫涂骹。拢已经互抓起来，拍伫涂骹，2位嫌犯由于一直反抗，因拢是偷笑的分子，掠走1位被害查甫人。这件掠人绑票案发生伫屏东，被害人甲地下钱庄借钱，无在条刑3 400万的债务互掠走，对方甲家属讨赎金。Hello， 我是叶明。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